李克勤嘅月半小夜曲 B minor 4拍4，高翻啲 chord 先吓 ，B minor B D F sharp。E minor E G B G chord G B D F sharp major chord 嚟嘅係 F sharp A sharp C sharp A chord A C sharp E D chord D F sharp A。 好啦，跟住我哋 go over 首歌咯。首歌咧佢就係4拍4啦。但你發覺咧佢唞氣嘅地方咧唔係好多，因為咧好多時候咧第一句個頭嗰度仍然已在咁樣，仍然已在佢喺4個字咧塞咗喺第4拍嗰度。咁你如果你唱得太快咧，就會有一仆一碌嘅感覺，所以要小心啲拍字咯嚇。我彈一個前奏先 ，B minor， 我哋可以咁順咁樣彈過去，或者可以由 B 開始調翻落去 ，E minor G F， 開始唱啦，第4拍咯，仍然已在失眠夜望天邊，星宿仍然聽見笑，提琴如一次數在跳動，為何只剩一彎月流在我的天空？這晚以後音訊隔絕，人如天上的月亮是不可擁有，然而哭過時只遺留，無可挽救再分別，為何只剩失望填密我的空虛？這晚夜沒有吻別，我加多個 chord， 加多個巴，等佢唔好唔急先落去副歌啦。仍在說永久，想不到是借口，無奈意會要分心息手而生，但我的心每分每刻仍舊被他佔有，他似這月兒仍是不開口，而三級靠着明月半倚深秋，我的牽掛，我的渴望，直至以後。跟住我揀就又係咁啦。D F sharp B minor。成首歌再唱一次，然後先去到個 outro 嗰度嚇。outro 可以咁啦。有男仔歌咯，所以我較高咗嚟唱。仍已在失眠夜望天邊，星宿仍聽見笑，提琴如一次數在跳動，只剩一彎月流在我的天空，這晚以後
牽掛，我的汗直至流。然而在失眠夜，望天邊星辰天見笑，提及如入次數，在跳動知識花園留在我的天空，這晚以後音訊隔絕，人如天上的明月，是不可擁有條條過枝，遺留無可挽救，再分別。